我们的羊棒骨再撒上这个蘸料，味道肯定没味了。快开始吃吧。嗯，我们的羊棒骨熟了，呃嗯、这个煮好了，快捞吧。好、嗯，果然骨头都脱骨了。嗯，姐夫，羊棒骨都是瘦肉和筋，我最爱吃了。那我挺好。嗯，今天煮的多。 这是最后两个快拿上桌，嗯，羊棒骨上桌，我们的羊棒骨再撒上这个蘸料，味道肯定没味了，快开始吃吧，嗯，嗯。 这羊棒骨味道可真美味了，嗯，哇，嗯，这味道感觉直接上来了，那不挺好？哦、嗯，羊棒骨非常适合我的胃呀。 嗯。这味道才是味道啊！嗯，嗯。嗯 味道，嘎嘎倒都味道。羊棒骨就是瘦肉和筋，没有肥肉，但是趁热吃。嗯，我还能再吃三个。嗯。